90%的 GLS 车主升级迈巴赫的内饰啊，全都后悔了。不仅这个车子没给你挣的面子，哎，反而一股山寨感，让别人一看，哟，把这交了就行了。对，这个一看就是假的啊。你说这钱花的冤不冤枉？所以真正懂行的老板们，升级迈巴赫只看3点：还原度、安全性、无异响。今天呢，我就通过这3个观点给兄弟们揉碎的去讲一下这个视频。如果你不想多花了钱还被人笑话，一定要看完这个视频。外观这个车子之前老板已经升级过了，但是打开车门一看，里面迈巴赫和 GLS 差距是非常大的，豪华感这车简直没有。特别是坐在后排的时候啊，老板跑工地的啊，只要是一坐在后排啊，这个腰直接废掉了。跑个长途啊，必须得上前排来自己开车，让司机坐后排。所以为啥说啊，迈巴赫比 GLS 啊贵出来2台车的价格？今天咱就花个10万块钱左右，把它升级成迈巴赫的感觉，直接帮你省掉100万。我也跟他。把这一地的配件装在这台 GLS 车上，它就变成了迈巴赫。这在这，它不光升级了迈巴赫的内饰，还升级了一套原厂的电吸门。哎，这个就是原厂电吸门的配件。其实 GLS 升级迈巴赫最主要的就是担心可能升级完了之后车子里面会有异响，但是我们因为经验丰富，所以哪个地方可能会产生异响，在拆空了之后我们都会直接解决处理掉。这个部位我们也会做上指定垫，包括下面我们也会铺上隔音棉。车子哪些地方可能会产生异响呢？直接现场解决。